万物皆无关，只有你的眼明亮。你们还说什么了？我见到方龙了，他向我求婚了。哥哥，你觉得我嫁给方龙如何？你愿意嫁给方龙吗？走过水，走不过生死。我愿意。走过去，走过。风龙哪里值得你托付终身？走不尽悲喜。他跟我发誓只对我好，走过夏，而且一辈子只有我一个女子。走不出。其实世间女子所求，也不过如此。你怎么不说话？你以前不是很希望我给他机会的吗？给风龙机会可不等同于要嫁给他。风龙人品好，相貌好，家世好，才华好，又愿意一心一意地对我，这大荒内还能找到比他更好的男子吗？的确没有比风龙更合适的男人，以后他便是我的左膀右臂，有我在，亮太也不敢对你不好。好，那我决定嫁给他了。我立即给父王写信，明日他就能收到消息了。